不过呢，现在看到这样的情况，陆小荣力挺霍守业，结果遭到记过了。今年立法院引起了一片哗然呢。这个国民党的立委税化名就说这个惩处实在是太重了。我们连线给记者黄安晴告诉大家，安晴。各位观众早安，带您关心目前立法院的最新状况。针对经防部的指挥官陆小荣之前才跳出来力挺霍守业，认为霍守业是清白的。不过呢，针对这样的公开发言呢，现在国防部确定要记陆小荣一纸小过。针对这个部分呢，今天呢出身军系的立委帅化明就认为说，这个过实在记得实在是太重了点。我们听看受到访问。我觉得你惩处啊，这个不算轻了。我们当到少将啊，身介一事都是很不得了了，搞不好后面升迁都受影响，记过一次已经很严重了，尤其不是那种连带处分。你比如说我今天部下犯了错，我被记过一次，那个还比较，这个错就要只是轻疏了，或者是就是负概括承受的责任了，那种记过还好一点。如果只直接指的你的行为不当、言行不当记过，我对一个中将，尤其这个是有比例等分的啊。你像那种贪官污吏啊，你骂他都没有关系，对不对？你讲他都没有关系，你怎么样他都不在乎，都不要脸了嘛。但是一个要脸的人来讲，记个过，我觉得不轻了。所以大家不了解军中这个比例原则哈、也不晓得记过的性质问题啊。这个我觉得很重要。我觉得够了，这个事情应该到此为止了。不应该再绘声绘影把它无限上纲，扩大到变成一个军人不服从文人领导，这个有要挟对价关系、对号关系。我说陆小荣事件绝对他的背景不是这样。我们刚刚听到呢，邵化明特别强调说，如果记得这样一个不管是深戒或是小过的话呢，对于一个这不知羞耻的人其实是没有任何差别。不过对于陆小荣或是霍守业这些来说呢，他认为其实是过重了点哦。